AI 搞钱第一期。就在这2天，谷歌 Gemini 2.0 Flash 发布原生多模态生图功能，基于聊天中的图像进行风格修改、语音 P 图、一键抠图融合，还能保持图片内人物一致性，可处理不同人物、不同元素的融合，一键人脸置换，还能一次生成一篇完整故事所需要的所有图片。分镜对事物的逻辑表达也展现得非常好。这是 Gemini 出的食谱以及生成的植物生长连环画，能进行绘图上色、建筑平面改 3D。怎么搞钱 ？Gemini 的人物一致性可以做定制卡通绘本、英语动画、成语故事，基于个性化服务和低成本优势，使用 DeepSeek 生成故事大纲，用 Gemini 生成分镜脚本加场景图，结合极梦、可灵生成视频，剪映快速成片。后期还可以接广告或做知识付费课程。网上已经有很多大神开始生成非常一致的 GIF 动画，效果都非常好。做养生号的博主也可以生成各类系列的养生小片文，为淘宝、拼多多商家生一致性产品图，如服装模特多姿势展示、场景化产品图。目前市场上单套图的价格在50到200元，批量订单利润更高。搞钱的去冲，只需魔法上网，官网免费体验，还支持中文输入。关注我，了解最新 AI 搞钱科技资讯。